大家好，欢迎收看你不笑为各位带来的游戏实况解说。那么今天呢，我们来玩一个游戏叫 Manual Samuel， 手动的山姆。啊，这个游戏名字很奇怪啊，它是和游戏的故事背景呢有关系啊。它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主角 Sam 啊，他和死神进行了一场交易。那么大家都知道，和恶魔呀、死神呀这种人交易啊，这种坏东西交易呢，你都要付出代价，对吧？有的人是这个眼睛瞎掉啊，要么就是断手断脚。赛姆呢，他付出的代价呢很奇葩啊，这个什么代价啊？就是人身上的一些机能啊，都要开始手动操控了。所以这个游戏叫手动的赛姆。什么叫手动操控？就是比如说眨眼睛啊、呼吸啊，这些正常人都可以无意识的自动进行的身体技能，他都要开始有意识的操控来进行。这一下怪怪不得了，这比断手断脚还要痛苦，对吧？这个活的根本就不像个人样了啊！所以我很好奇啊，那到底 Sam 是为了什么啊，才能付出如此大的代价啊？咱们进去看看啊！哇，这游戏还能合作模式啊，但合作模式现在还没出来，咱们来开始这个单人游戏吧。Our story begins in the middle of the 40s when a hopeful young soldier called Sam. We're not doing that.Our story begins in the middle of last Tuesday, where a hopeless young freeloader called Sam is sipping a fancy cup of coffee with a name nobody can pronounce. Sam was born with a silver spoon in his mouth, but not the actual spoon that he has in his mouth now. That is a different spoon, but a figurative spoon.That represents all the wealth and attention that he has been receiving from his parents. And their butlers. And their butlers' parents. You're a douche, aren't you, Sam? Blink twice if yes. He can't hear me. This is Sam's girlfriend, also not being heard by Sam. She's mad at Sam for his lack of responsibility produced by his large wealth.She also mentions the fact that Sam has forgotten her birthday for the third year in a row. Sam's girlfriend is upset. As with most rich and famous brats, Sam does not pick up on that. Instead, he decides to lay this gem. Things just work out for me, baby. I can't just run around and do stuff. I'd end up with a limp spine or something. Sam's girlfriend does something she should have done a long time ago.我你就这样得罪你女朋友啊，活该。我们的这个主角 Sam 啊，是个富二代啊，他对他的女朋友呢非常不负责任啊，各种这种无所谓什么。这一天终于啊，他女朋友爆发了啊，在他头上啪一下砸了一瓶子，然后现在游戏叫我们按上来爬起来啊，起来起来，哇，神他妈还要我控制走路的。哇！哎呀，像婴儿学步一样。哇、哦！哎，走啊，走，快！我，哎。How dare you startle my child？ 什么鬼呀、啊！我靠！我不就打碎了一个杯子吗？我眨眼睛，眨眼睛，我都看不见了。砸，砸，砸！爽，好，好了，好了，我现在怎么办？哎呦呦呦，走路啊，走路！哎，哎呀，被打了头昏脑胀了啊！七窍流血了都。Pay for his beverage. 我靠，哎，忘记付钱了，回去付钱了。哎呀，都成这样子了。LB， 来用你的这个手臂。哇！神他妈一杯咖啡500刀，这服务员还跟我说谢谢你的小费。Sam decides to hurl another 500. 什么鬼？我又往他撒了500块钱。在撒。视金钱如粪土，啥？这个服务员懵逼了，再啥？ Holy feces! I'll just start my own coffee shop. Once again, Sam makes someone quit. 这服务员拿了钱去开咖啡店了。哎呀，女朋友，你听我说，你听我说啊，你生日不是我故意忘的。女朋友，你在哪里？我女朋友跑了。He sees his girlfriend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road.别走！哎呀，
别跟隔壁老王哎。Tank truck approaches Sam with an average speed of 90 kilometers per hour. The impact renders him eight types of dead. What?神他妈你怎么吐了我长得有那么丑吗Who knew a bottle to the face would result in such a terrible fate for Sam? 我下地狱了 ，Sam。There's also the ground. 就这样，女朋友一个酒瓶砸上来，我跑出去被车撞死了，就这样来到了地狱。哇，去地狱太简单了吧？看来 Sam 平时这个为人也不怎么样啊。我不想死啊！ He also hates the eerie feeling of not having any cash on. 我死了之后都没钱了。He finds seven glowing notes in his pocket. That makes him feel reasonably better. 在我口袋里发现了七张白纸啊。The sound is none other than obliteration. 他听到了死神的声音。Extermination and extinction. The end, decease and demise. 充满了毁灭和疾病啊，死神。Yo yo yo.You must be Sam. 哎，你在逗我吗？这就是死神的声音啊！ Then he takes a second look at Sam. 哎呦呦！ Holy feces, dude, your soul be like a diamond. 他说 Sam 的灵魂就像宝石一样。我们可以做个交易啊 ，Sam. The notes in Sam's pocket are something called a shred. 啊，刚刚那七张白纸在我口袋里，白纸。它是在地狱里面最大额的这种货币啊 ！Sam 下来就有七张。哦，如果我把这些钱给他，他会把我复活啊！哦，是这种交易啊！哎，挺聪明的，哎，这个和他交易之前要去看看这个地狱里的情景啊，没有那么容易上当。我靠！这个人被烧，被这个猪八戒的武器穿胸而过。第二个人是被烧死的，第三个人半个脑袋被削了，第四个人肚子没了，第五个人被斩首了，最后那个人被树枝插死了。什么鬼啊？在地狱里你要被强行指派一份工作 ，Sam 最讨厌工作了啊！给我一个工作，我去做大保健可以的。我不要工作，我不要工作。哦，死神，我们来交易。我们来交易，那给你，撒你脸上，还挺聪明的，他还留下了一张啊，下次来的时候还可以用。我来了啊，你要手动操控自己身体了。这个游戏呢，其实它的很大的一个欢乐点来自于它这个剧情和旁白啊，但是因为没有汉化啊，所以我老是插口啊。His joy is only dimmed by the fact that he can't move at all. This 怎么变这鬼样子了 ？Death. Yo yo yo! 你怎么跟着我上来了？什么鬼？脸都变阿凡达了？他让我眨两下眼睛，眨眨，我听得到你说话，眨，我不能动了，救我！要呼吸，要会按 X， 按住 X 呼吸气。按住并呼出来，什么鬼？呜、哦！啊啊！再呼一下！啊，爽！再呼一下，爽！眨眼睛，眨眼睛，
互相啊，我只要24小时之内保持这样就行，24小时过后我又变正常了，那可以接受，那可以接受，赚大了，我都复活了，对不对？八戒，眨眨眼，眨眨眼，呼吸，呼，这把八戒，哎，眨眨眼，呼吸，呼，哎，走，哎，哎，哎，什么？我这个这这，哎呦不，我这，呼吸，呼，眨眨眼，眨眨，哎，走，这，哎呀，他脚都不受控制了，哎，他发，你做瑜伽啊，呼吸呼吸呼吸，呼，呼，哎，眨眼眨眼，好，站起来站起来，哎，这这这，哎，我操，算了，我就这样走吧，这样还快一点呢，啊，走走走，呼吸，呼。眨眼，眨眼，呼吸。哎呀，我不行了。啊 ，LT。起来。哎呀，怎么变成这样子了？哎，这什么鬼呀、啊？好，起来，起来，呼吸一下，终于正常了啊！终于正常，我不能死在这儿。我这样坚持24小时，我都在……哎呀，操 ！LB。哎，哦，我要刷牙，我要刷牙，啊，我要刷，刷刷刷刷刷。哎，我要呼吸。哎呀，不能呼吸了。哎 ，Y。哎呦操！哎喂，哦，我咳出来了，牙膏卡气管了。哎，起来，剪牙膏。哎，又我剪呀，剪好，按歪，刷呀，刷，干净了。等会，我呼吸来，我又进牙膏了。好，刷呀。哦，终于刷完了。哎呀，我又气管又卡住了。哎，哎，哦。哦，呼吸，这又干什么？哦，我撒尿了，等，保持平衡，我撒尿，你别过来，我保持平衡，快，撒到马桶里去，快，哎，撒出来，尿出来，哎，尿的，别，你是斗鸡眼吗？不要撒出来啊！哎呀，你泡尿撒那么长，你阳痿啊你？哎，怎么回事？哎，都刷出来了，哦，刷好了。哦，哎，眨眼，吸呼，好样的，走，哦，终于要洗澡了吗？是什么？我要这样，弄点沐浴露，涂身上，哎，等会，我呼吸，眨眼，好，涂，哎，你裤子不脱的洗澡，还有这里。涂，哎，抹一下，搓个蛋啊，爽！眨眼，好，呼吸，吸呼，深呼吸，好，不要怕，哦，不对，要洗头啊！哇，看上去干净多了 ，Good job， 做得好啊！哎，还可以嘛，没有想象中那么难啊！他在穿衣服了，要穿衣服，这样我们跑过去找到这个衣橱给自己穿衣服，不能就这样跑出去，对不对？这死神就在我家玩上了，我你个死基佬，我靠！男左女右，我往左走了。什么玩意啊？你这什么玩意啊？你不倒翁啊？得到了一个成就，探索者，这里啥都没有，操！1 2 3 4 2 2 3 4 3 2，眨眼四，哎呀，我靠！5 2 3 4 6 2，呼吸，7 2，转身，8 2，眨眼，9 2，进门，漂亮。哦，这里是衣橱了啊，穿一个蓝裤子。哎，怎么掉下来了？按 LT， 啊，左腿伸进去了 ，RT 左伸进去了 ，RB 一拉一奔，穿上了，屌！啊，要穿衣服了啊，穿衣服之前呼口气，眨眨眼。直起腰，昂首挺胸，穿衣服，来，穿上啊，然后左右手一起按，右手，啪，呜，好了，我终于这个穿好衣服可以出门见人了。要我说，我进行的这个交易，反正，哎呦，这穿鞋子啊，反正只有24小时，我就24小时待家里了，何必出去丢人现眼，对吧？他这个游戏一定要叫我们出门啊，那也没办法。LT， 我按的就是 LT 啊，好。穿上了，漂亮。走，眨眼，走，我操，呼一口气，呼，操，
这里是走回去啊，往那走。哎呦！站起来，站起来！哦，好惨啊！好励志啊，这个游戏。哎，这里有台游戏机哎，我要玩。这个游戏叫 Flappy Rooster， 那个一个是 Flappy Bird， 一个是鸟，这个是鸡啊。这个游戏，我来玩这个游戏。为什么不能玩？我要玩呀！哎呦，死神啊，你怎么跑这儿来了？你倒舒服啊你！What the fuck？ 外面有强盗抢商店，看到没？我们还是不要出去了吧。哦，我的家好大呀，果然是富二代啊。但是为什么家里会有垃圾啊？别人以为我死了，来打包了是吧？哦，这里要吃饭了啊，来吃个饭。哎，按 LB， 好，咬一口吃，嚼一下，嚼一下。哎，又掉了，嚼一下，嚼一下。我呼一下气，哎，我呛住了，呛住了。神他妈又吐出来了，快快快咀嚼，快咀嚼，快嚼呀，快嚼，不要不要，啊，嚼嚼嚼嚼嚼，啊，终于咽下去了，漂亮，再来一口，嚼嚼，不行，我不，哎，我靠，哇，又吐出来了，哇，好恶心啊，深呼吸，眨眨眼，眨眨眼，又到了巅峰状态了啊，可以吃了，吃，进去，吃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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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吃，哎。这游戏好气啊，过来，我已经熟练了，我吃饭已经熟练了，好漂亮，快嚼快嚼，我的右手快抽搐了，你漂亮、哦、牛逼，哎，呼气呼气啊，不要怕啊，有我在这里，眨眨眼睛，哎呀，要是喝咖啡了，你这样就别喝咖啡了好吧，按住 B 来这个，哎，不哎，你妹，你又是 B 又是 LB 的，什么鬼？好，按住 B 来吹。呼。Sam passes out from the lack of oxygen. 哎呀！哎我靠，我吹的没氧气啦！快呼气，呼气，快快救活自己，给自己做人工呼吸。好，啊、真人工呼吸，这个叫，拿起来。Sam hurls coffee into his eyes for reasons unknown. 喝，漂亮，好的。好吧，咱们就这样出门吧啊，也不怕什么修不修人了，我终于出来了，哎，哎呀，我靠，快眨眼啊！我看到这个阳光明媚啊，太阳照在我的胸膛之上，真是非常的高兴啊，重见天日了。本来以为自己这辈子就在地狱里面了啊，怎么死神好像撞到了什么东西啊？我靠，我的车！我气得都弯下了腰啊！好吧，我们要开车啊！神他妈，我都这样了，你让我开车？好吧，刚上车啊，这个游戏就结束了啊。由于这个游戏还没有发售啊，我从这个制作商这里拿的是一份测试版本啊，目前游戏也就只能玩到这儿了啊。那么很有意思的一个游戏啊，如果有汉化就更好了，因为它这个旁白啊很诙谐，很幽默，剧情呢也很奇葩啊。我很想知道出门之后啊，这个会碰到什么样的冒险。那么这次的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啊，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了，拜拜。